被抢救，消防员进入火场必须穿着全套消防衣帽、鞋、头套、手套，背负空呼吸等全套防护装备。搜救小组一两人以上为一组入室搜索，伴随水线掩护，并预留紧急撤退路线。目前也看到消防人员部署了灯绳进入火场内部，并携带红外线热显像以及灯箱进入火灾现场。在消防人员一楼水线进入同时，目前因为南港车站2、3楼仍有多名民众待救，消防人员也会立刻利用关东梯以及12公尺三阶梯架设在火场正面。目前我们可以看到消防人员正护送民众下楼前往集结点进行集结登陆的动作。消防局救助中心在接获报案后，也会同步通知警察局及宪兵指挥部，派出辖区员警以及士林宪兵队赶返火场现场进行管制工作，避免民众误入灾区影响救灾工作。另一方面，也能保护非救灾人员安全，避免灾情扩大。各位长官及各位来宾，稍后会有爆炸声响，请不要惊慌。目前看到 ICS 的编组员抵达现场执行 ICS 的作业，目前看到消防幕僚人员手持手机进行视讯直播，将现场最新情况回传以利灾情的控制。由于灾害现场往往地形险恶，救灾人员第一时间无法将伤者有效且安全的救出，现在看到搜救人员已经通过重重障碍迅速进入灾害现场，发现5楼、9楼有民众受困，随即利用平时所学现场架设三脚架及绳索搭配，现在看到我们救援人员迅速将消防垂架下放至一楼，顺利将受困民众成功救出，请各位长官及来宾给予热情的掌声鼓励。目前南港车站一三楼、七楼多民众目前看到高空作业车已经成功迅速的快速的升梯完成，目前可以看到直线余地车已成功接住3楼空桥受困民众，利用梯臂的逃生梯将受困的民众一一倒爬下来，进行大量的人员疏散，将民众安全的送至地面。再注意到，目前看到两组的快速救援小组，简称 RIT 也到达现场，立即向指挥站、向指挥官报到，在现场待命，以应付当本局消防人发生突发状况时，立即进行救援工作。目前看到我们曲折高空作业车也成功的升梯，已经接触到7楼的受困民众，由我们消防人员引导受困民众进入栏架内，准备安全的将民众送至地面。在目前也看到了新北市政府消防局也抵达现场，因为在现场因消防救灾救人力装备器材不能及时抢救控制，同时会请求跨县市的支援，接受其他单位的救援力量。新北市消防局到达现场之后，会携带各式器材，立即向现场指挥官报到，并请求任务指示，立即与现场救灾人员配合入内搜救，协助救出受困。